声音呢是一款游戏当中最重要的一个组成的元素。如果一个游戏没有声音的话，它的可玩性会大大的降低。但是 Java 这种开发语言呢，它对音乐文件的支持其实并不好，但并不代表我们不能用。那么我们这一节呢，来介绍一下如何在 Java 原生的 JDK 当中来播放声音。声音呢，它的文件放在这个 Music 文件夹下的，注意它的后缀呢都是 WAV， 因为这个格式呢比较古老。因为 Java 它对音乐文件的格式支持的并不多，所以这里我们用这个 WAV， 这是它支持的格式之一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源码。源码当中我们找到这个 Source 这个包下呢，它有两个类啊，一个是 Music Player， 它呢就是音乐播放器，还有个 Sound 就是音效的一个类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音乐的播放器。音乐播放器它是用什么方式来实现的播放声音呢？它用了 Java 中原生的这个包啊 ，Java X Sound 这个包下面，它这里呢有许多这些类啊，这些类呢就是如何用 Java 调用电脑的混音器。混音器呢就是电脑播放声音的一个入口，所有的声音呢都是通过混音器播出来的，比如说你的音箱的声音、你的耳麦的声音、耳机的声音等等，都是通过混音器来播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音乐播放器是如何做的啊。这个音乐播放器呢代码比较多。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属性。第一个呢是音乐文件，就是我们要播放的那个音乐文件。然后这里呢有一个线程、副线程。为什么叫副线程啊？注意我们这个音乐播放器它实现了 Runable 这个接口，就是说我们需要一个线程。在这里呢我们必然就实现了这个 run 方法。我们看一下在这里是吧 ？run 方法。好，这个副线程呢就是执行这个 run 方法的这个线程。下面这个呢，是否循环播放，这我们自己定义的一个布尔值。如果它是 true 的话就循环，不是 true 呢就不循环啊。构造方法这里呢有一个参数，这个构造方法呢调用了另外一个构造方法啊。我们看一下另外一个构造方法在下面，这里两个参数，第一个是这个音乐文件的地址是子值类型的，后面这个呢就是是否循环播放了。在这里呢，我们把这个循环播放这个标志呢记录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读出这个文件，记录到这个我们要播放的文件当中。但如果这个文件是不存在的，我们这里啊抛了一个异常是吧？如果这个不存在的话，我们要给它抛出去，告诉它这文件不存在，我们不要处理，让那个谁调用这个方法谁去处理啊。好，下面这个呢，播放、停止播放这些我们先放后面讲，我们先来讲这个 run 方法。这个 run 方法呢，就是讲了如何把音乐文件里的声音呢播放出来。首先呢，这里创建了一个 byte 数组，它是一个1024乘以128，就是128K 的一个 byte 数组，它是一个缓冲区啊，就是我们要读文件的时候呢，它的一个缓冲区，我们缓冲一点内容，然后呢写到混音器里一点，缓冲一点写到混音器里的缓冲区。然后呢，这里有个度while循环啊，度while循环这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度while循环这里啊。我们看啊 while 它的条件呢就是是否循环，也就是说我们 do while 循环之内写的内容就是播放一次文件当中的音乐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是怎么做的。首先呢，我们创建了这个音频输入流啊，看名字就看出来是吧？下面这个呢是混音器它的数据行，就是混音器读数据的那个位置啊，或者是写数据的那个位置。我们知道音乐文件呢，它把所有的声音进行数字化处理了。这里呢，这个数据行呢，就是处理后的数字化的数据。然后这里呢，通过这个 Audio System 它的这个方法呀，将这个音乐文件读成这个输入流，我们写到这个输入流当中了，是吧？读成输入流，然后呢，再获得这个输入流它的音乐格式。我们的音乐格式是什么呀？是 WAV 对吧？这里获取了它的音乐格式。注意啊，这些代码呀是固定的啊。注意这个类的写法，它是一个内部类啊。Dateline 点 info 啊，注意它这些写法。然后呢，这里呢，我们又调用这个 Audio System， 然后它呢，来根据这个我们刚才的这音乐格式呢，来获取它的行，并把它强制的转换成什么了？转换成我们这个数据源这个行啊，就是它，对吧？就是说，将我们这个文件流当中，按照我们这个文件流的格式，读出了它的数字化的数据行，然后呢，付给了我们什么混音器行啊？混音器行，此时混音器干什么呢？第一步要打开 open 啊，按照这种格式来 open 一下，打开，这时候我们才可以来读写这些数据。好，我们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开始读了 ，start 就可以开始读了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创建了一个记录它的字节数啊，就是一个临时用的啊，记录我们读出的字节数。这里 while 如果我们读到的这个值怎么样呢？它不等于负1的话，也就是说我们读到东西了。
它不等于负一，怎么样呢？我们这个音频输入流 read， 我们按照这个什么这个缓冲区这里啊读缓冲区这么长的长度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读出了多少字节呢？就赋给刚才这个历史这个变量啊。如果它是负一的话，说明什么呀？说明我们这个输入流里读不出任何东西来。好，我们读出一些东西以后呢，写入到这个缓冲区当中之后呢，怎么样啊？我们读出的是有效范围，判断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缓冲区的数据怎么样啊？写入，这是谁呀？混音器啊，混音器 read 写入这些缓冲数据。这些好像比较难理解，它是一个 I/O 流的一些操作啊。简单的来说就是什么呢？这里有一个音乐文件，把它变成了输入流，这里呢匹配了它的格式，然后呢打开了混音器，我们把 I/O 流里读出的这些值写到缓冲区，再将缓冲区啊这里写到缓冲区，再将缓冲区的值写进混音器，这样我们这个混音器就听到声音了。那么呢，我们这个线程当中所有的内容呢就完事儿了。在这里呢跑了很多异常，跑完异常之后呢，这里要注意啊，别忘了要清空混音器的数据行，然后呢要关闭这个混音器。如果是循环怎么办呢？我们再读一遍，对吧？反复的来执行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读取文件，就是将音乐文件的声音播放出来的所有的代码了。我们回头看这些播放这个方法非常简单。我们刚才创建了一个副线程，对吧？这时候呢，我们把我们这个类它实现了这个 runnable 是吧？把 this 传进来，然后呢让副线程执行我们刚才写的这个 run 方法。那么怎么停止播放呢？我们用了一个淘汰的方法啊 ，stop， 就是让我们这个副线程呢强制的关闭。这个强制的关闭呢，它就是立刻停止了，它不会做任何的释放动作。你也可以这么写，怎么样啊？把这个 while 循环这里是吧，强制让它关闭也是可以的啊。然后呢，它关闭，强制的结束这个方法也是可以实现停止播放的。这个呢就是这个音乐播放器。除了音乐播放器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声效的这么一个类啊，就是音效 ，sound 音效。在这里呢，首先啊，这些都是静态的，对吧？首先定义了一个音乐文件夹，就是我们之前看的这个 music 文件夹，我们音乐文件都放这里了啊。然后呢，背景音乐是它，这是跳跃的音乐是它，这是文件名，撞击的音乐是它。然后呢，我们先看下面，这里有一个播放 player， 它在播放的时候呢，怎么样啊？两个值也跟这个音乐播放器一样是吧？第一个是文件，第二个呢是否循环。然后呢，创建播放器，把这两个参数呢传进去，然后呢点击播放。在这里呢，注意啊，它是一个私有的方法。那么我们能调用的方法是哪几个呀？只有这几个啊。我们调用这个 jump 怎么样呢？就放这个 jump 音效。调用这个 hit 就放这个 hit 音效。调用这个 background 呢就放这个背景音乐啊。那么这些音效它放在哪里呢？在哪里调用的呢？我们先看一下啊。首先这个主窗体，在主窗体初始化的时候啊，初始化我们找一下，在这里是吧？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播放背景音乐，这个背景音乐是一直播放的啊，它会循环的播放。我们看一下 ，true 对吧？循环播放，其他这两个都是 false， 就放一遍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跳跃呢，跳跃是在小恐龙这里啊，小恐龙，当我们点击跳跃的时候呢，我们找一下啊，这里是吧？跳的时候呢，就播放一下跳跃。撞击呢是在这个碰撞检测的时候，在这里啊。当他们撞到的时候呢，怎么样呢？就播放一下这撞击的声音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下。运行，在主窗体加载完之后呢，就会播放背景音乐。这个呢就是背景音乐。我们按下跳，我们能听到跳跃的这个声音是吧？我们再来撞一下，听一下撞击。刚才那个就是撞击的声音。好，这个呢就是音效模块的设计。